手牽手的男女，人互相依偎在身邊，相愛的道理，無煩惱的代志，可甲嘛會變意義。愛情像風吹，咱緣分做伙，感情總會有關係。總有風來吹，才予阮的愛對方，相信一切，相信你愛阮的話。若不是為了你，我哪會這麼有情，來予人看袂去，來歸你去袂去。若不是因為你，我早就想要其實，你想要拋開你，就像就你那去，我想袂開。我愛着你。謝謝。大家笑一下，我好緊張，越唱越緊張。我現在安全了。咱愛到起，手牽手的男女，攏互相依偎在身邊，相愛的道理，無煩惱的代志，可甲你嘛會變意。愛情像風吹，咱緣分做伙，感情總會有關係。總有風來吹，才予阮的愛對方，相信一切，相信你愛阮的話。若不是為了你，我哪會這麼有情，來予人看袂起，來歸你去袂去。若不是因為你，我早就想要其實，來想要拋開你，就像就你那去。若不是為了你，我哪會這麼有情，來予人看袂起，來歸你去袂去。若不是因為你，我早就想要其實，來想要拋開你，就像就你那去，我想袂開。要喝口水，要喝口水，来，这是水哇！这个好像听說這是你專屬的瓶子，對不對？對，是的，這個是我第二張專輯出了之後出的周邊商品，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一下。對，我上次有加一，怎麼沒有給我？真的，我有加一耶！我的一個保特瓶給你，你用過嗎？對，我願意。那個是保溫瓶，保溫瓶其實還蠻好用的啊，支持一下好不好？支持一下我們玉是啦，是啦，真的，因為天哪，學姐。真的，你知道我今天回來，我從昨天晚上非常興奮，然後睡不太着。哎，為什麼？為什麼？因為我在這邊讀了8年所以真的是南華大學，我沒有被延畢，不是延畢，是因為大學4年，然後研究所4年，所以總共8年。對，回到母校的感覺，對，很緊張哎，是因為他們緊張，所以你緊張嗎？對，所以剛剛還閉嘴這樣子。沒有，重點是因為你好像每次來的時候，我們那個距離都離老師都蠻近的，有沒有？你知道嗎？說到這個，我都覺得一次比一次還近。會不會下次就跟老師在這樣？有可能老師要在前面。對啊，所以其實回來真的還蠻開心的，就是看看這個校園。對，其實走在這個校園裡面，覺得天哪，就是畢業好久了。剛剛外面還有人問我說：“哎，你記得你的學號嗎？”學號這件事情，我因為學號就會知道，就是我大概是什麼時候多老的學姐啊！但是我們不要透露年紀，沒關係啦，講，對，沒事，反正大家都知道我是青春族。
我跟你講，玉君呢，其實呢，在我們紅人榜表現非常非常的優異，而且常常回娘家。之前有上一次回娘家是因為學校的就是傑出校友，对，那就回来。因为在我們的節目上，還是不管是外場啊，還是一些表演呢，他在這個音樂領域上，其實都有非常棒的這個表現。就是繼續加油這樣。對，因為其實當初其實我也沒有想過要來唱歌，就是愛唱歌跟大家一樣。對，然後也是從學校的一些海選啊什麼，就是玩偷偷的。聽說你上次有跟我講說，聽說你是這個網絡海選的。對，我那時候是網絡海選，所以你有沒有覺得網絡海選跟現場海選還是有差別？好險我是網絡海選，我如果是現場，可能今天就不會這樣子。很緊張，壓力暴增很多，真的，所以大家真的很厲害，非常厲害。我覺得有勇氣站在這邊，都是給自己一個讚。對，然後其實今天回來，雖然是大家海選，但因為我這個人就是這樣，就是反正很奇怪，我就會故意選一些平常我覺得可能也不一定會很適合我的歌，但我就是想要把握每一次可以唱的機會，所以我等一下唱的這首歌呢，我希望它不是叫悲催，還是叫誰？告訴我，想要給大家知道我要唱什麼。對，就是今年有入圍台語男歌手的。其實我覺得啊，玉君他每一次在這個不管是表演，或者是我們一些像之前錄影的時候啊，對，他都一直不斷的努力去突破自己。對，因為雖然就是可能很多人鼓勵，像現場的玉米粉們，他們其實給我很大的一個鼓勵，當我的很大的後盾。對，那當然也會有一些就是負評都會啦，都會。對，到後來我就覺得算了，反正有好有壞，那就隨便了。我覺得就做我自己吧，做自己，然後自己唱自己想唱的。我覺得人在比較不一樣的高度的時候，或者是我們的目光比較不一樣的時候，其實呢，我們把自己最好的一面表現出來，就當下的最好的。对，所以我一直呢也是很支持玉君的，好不好？真的，所以呢大家也要支持我們的學姐哦。好，有加油！這首歌我有聽過你唱一次，我覺得非常的好聽。你確定？對，我就發抖啊！你真的有點發抖哎，是不是？應該現場，因為大家都是年輕人，所以都知道這個歌大家應該都是非常熟啊。但是其實對我來講，的確有點小挑戰。對，就我的聲線，那當然我就是反正用鄧麗君的方式來唱一次，是不一樣的感覺來說，對不對？好像試試看，大家給我們玉君的一個支持跟鼓勵啦，好不好？但是我們演唱之前呢，我先請60號以前的參賽選手來這邊做準備一下，好不好？來到我們入口處這邊來做準備一下啊，然後也讓玉君呢喝個水。你看，再秀一次他的瓶子，大家記得把我們的周邊買起來，好不好？其實我們玉君有發展蠻多周邊的，對不對？挺多的。但是其實都沒有關係，都不重要，就是希望大家能夠購買我的專輯，是我們的新專輯，第2張全新的專輯叫《滔滔唱旅心》，幫我們關注、支持、點閱一下。對，然後因為其實另外一位選這首歌也是因為裡面有提到就是聽杯嘛，還有我的第2張專輯的主打歌也有提到聽杯這樣子。所以好了，我覺得呢，大家應該好好的欣賞去聽一下，好不好？好啊，好，那接下來呢？好，我們要掌聲加尖叫，來歡迎玉君演唱歌曲，謝謝，必須送大家。現場應該很多朋友會唱，對不對？大家可以幫我唱嗎？可以。要彼此問笑我嗎？我們來。一步拍碎，我變成你來這邊。一起輪迴，今生曾相會。你可以從你家來聽，是自然的聽着碎，唱起了天，讓人受罪。沒選擇拍碎，不讓心冰杯。誰來在經過，像龍翻滾。並且將靈魂化成灰，要流亡你的心碎。可惜人們那歸罪滿面也不當
想袂。天地之看，互人比相随，思归阮天，天无咱两个。我不甘我，孤单流浪，亲像无条等是泪来。我是在催你人在对，我都注定我叫你无缘，将我灵魂分到你死，我也无后悔。你是最该死，互人身邊的。歲月在經過，什麼攏會放對。有一種緣分，予咱作伙，也留緣分今生今世。可惜咱兩人為千萬年也袂當相陪。天地之看，予人比相隨，思歸阮天，天無咱兩個。我不甘我，孤單流浪，親像無條等是淚來。我是該做你人的陪，感動思念我甲你無緣，將我靈魂對到彼此，我也無後悔。我看到好多人会唱，等一下一起来，一起唱。天地之看，予人比相隨，思歸阮天，天無咱兩個。我不甘我，孤單流浪，親像無條等是淚來。我是該做你人的陪，感動注定我甲你無緣，將我靈魂對到彼此，我也無後悔。將我靈魂對到彼此，我也無後悔。為我們獻奏祝福我們今天所有的比賽的同學們，每個人都能夠到我的順口去比賽，祝你們順順利利，謝謝，謝謝，謝謝玉芝，謝謝，哇，也謝謝我們的玉米粉哦。